航上第14号台风小犬的陆上台风警报。如果未来台风移动的方向、速度甚至强度减弱的状况如我们所预估的话，我们将在中午前后解除海上台风警报。今天早上8点，中度台风小犬已经来到鹅銮鼻西方大约320公里的海面上。它的强度又稍微再减弱一些了，7级风的暴风半径从原本的180公里缩小为150公里，预估未来会朝西，再往西南西的方向往广东沿海的方向接近。由于它目前还在影响到台湾海峡、巴士海峡以及东沙岛海面，所以我目前还是针对这些海面发布海上台风警报。随着台风逐渐离开，提醒大家，海面上的风浪虽然不像昨天那么剧烈，稍微减弱一些了，可是风浪还是比较强，尤其是在西部的海面，还有澎湖、金门、马祖海面，容易出现4米以上的浪高。而这样的风浪会随着台风在渐行渐远，明天又会再减弱一些，但是风浪减弱以后，提醒大家会有长浪的现象。今天开始到明天，台湾各沿海地区以及澎湖、金门、马祖沿海还是会有长浪的状况。另外在天气方面，我们来看看啊，其实大家也感受到，随着台风离开以后，各地的风雨都小了许多。但是我们也可以注意到，目前小犬台风它的外围环流带来的云系，一样是一波波的移进基隆北海岸东半部地区，还有屏东这些南部地区。然后这一波波的云系中，一样注意到一些局部的深红色的这些小的雷达回波，而这些雷达回波只要移动到我们上空，就会带来瞬间的强降雨。清晨到目前为止，花东以及恒春半岛有出现每小时30-40毫米的降雨。今天虽然降雨缓和，可提醒大家，今天在这样一波波云系已尽的状况之下，基隆北海岸东半部地区、恒春半岛以及屏东还是整天断断续续下着雨，其他各地的雨就会随着云系移进，有一些零星短暂降雨的现象。而所下的雨在基隆北海岸东半部一直到屏东会出现局部性的大雨，尤其是在台东和恒春可能出现局部性的豪雨。沿海地区一样会有强阵风，我们预估今天在金门和马祖还是有8到9级的强阵风。另外，基隆北海岸、桃园、高屏、和平还有澎湖一样会有比较强的阵风出现，这部分都提醒大家多留意。至于在未来的天气，明天开始就是双十连假，我们来看看未来的天气状况。未来在星期6到星期天这段时间，北方会有一道锋面形成，逐渐向东移动，它是以比较高的纬度通过，而通过以后，北方高压带来的东北季风会从星期天开始南下，影响我们的天气，而且会一连影响好几天。另外，菲律宾东方海面一样是一大片低压带，中间会有热带扰动消涨，那是否有比较成熟的系统形成以后怎么移动？会不会在什么，就譬如说连假之后影响到我们的天气？这我们会持续的在观察。那就这样天气形态，从明天开始，其实明天台风的外围环流还是影响我们的天气。我们预估在东半部地区、恒春半岛断断续续有短暂阵雨，其他各地也有一些零星短暂降雨的现象。而所下的雨在在南部，对不起，在南部、东南部。甚至中午以后的中部以北地区会有比较大的雨势。星期天开始，我们说东北季风开始南下，一连小好几天。而星期天到下星期一，水汽依旧比较多。迎风面的东半部地区，还有北部地区是云多，会断断续续下雨。其他各地也会有一些零星短暂降雨的现象。而就以雨势来说，在基隆北海岸和宜兰地区可能会出现局部性的大雨。双十节，我们预估水汽会稍微减少一些，这样情况之下，在双十节的时候，一样是北部东半部云量多，断续有短暂降雨。至于其他各地，甚至包括澎湖、金门、马祖，都可以看到阳光。中午以后，在南部地区和中部山区会有午后阵雨。那当然，这些迎风面北部、东北部的降雨，它会随着水汽的变化而会变动所以这部分我们会持续观察。至于在温度方面，双十连假的时候。